你想想，如果跟英国人斗的话，吃亏的人永远是你。再说，如果警察来的话，也只会站在他们那边。别忘了，这里是英国人的殖民地，他们才不顾我们的死活。难道就让他们为所欲为吗？有人说日本人坏，其实英国人更坏。那也不见得，日本人明目张胆地侵占中国，杀人放火，甚至还在东北成立伪满洲国，他们也一样可恨的。我曾经看过一份美国的报纸，报上说日本人继承俄国人开发满洲，是世人所公认的功绩。再说中国那么大，中国人自己没办法管理，日本人去开发东北，为他们带来繁荣，对中国人也有好处啊。如果说这种说法成立的话，那侵占人家的国土，强占人家的资源，也是光明正大的。这世上还有公理吗？康琴，你先别那么激动。其实我认为这一切都是一些别有居心的人在散播谣言。不过，中国对我们来说毕竟很遥远。目前最重要的是，如何把欺负我们的英国人驱逐出去。康静，老实说，我希望有机会和你并肩作战，把欺负我们的英国人赶走。时候不早了，你早点休息吧。